阿丽，春天到了，我们乡下到处是野菜啊，在我们城里是根本看不到的，在你们乡下全都是宝啊。是呀，今天带你到小区边去采。哦，好的好的啊，没想到这里还有这么多鱼了呢。是啊，小鱼很多。阿丽，你看水晶菜，哇，好嫩呀！月香，这里有个蛋。这袋肯定是小圆家鸭子生的。你就知道小圆，甚至谁你们大家见财有分呀？你呀，有强发飙。哇，阿丽，这里也有一个。真的啊？哦，今天运气真好，还捡了鸭蛋哦，有口福嘞。等一下我可以烧给你吃啊。好。阿丽，够了，走。先把配菜切一下，切点姜肉，水开了，焯一下。清水里过滤一下，酱油、少许盐、白糖、味精、玫瑰醋，把它挤个水分。把配菜放下去，倒入配好的料汁。放入腊肉，把酱把炒香，盐、白糖，妈可以吃了。阿丽，可以吃了。快吃啊，没什么好找点你。哦，这个菜嘛是最好的菜了。哦，这个比山珍海味还要好吃。好吃就好，这事情真的是好几个了。阿丽，接着一下。好的好的，好吃就好。阿丽，没烧的还有，等一下你带你去啊。好的好的，多吃点啊。好好好。